雪梨养老院引进在机械人 Daisy 陪伴长者。澳洲雪梨一间养老院近日引进一款名为 Daisy 的 AI 机械人，专门设计来陪伴长者进行运动与社交活动。这款机械人能与住民对话、眨眼互动，还能带领大家做太极、唱歌跳舞，甚至背诵诗词。养老院表示 ，Daisy 并非要取代护理人员，而是作为辅助角色，缓解人力不足的压力。澳洲正面临庞大的护理人力短缺危机，估计到2035年将缺口超过7万名护理人员。引入 AI 机械人被视为一种创新解决方案，不仅能协助长者维持身心健康，也让护理人员能有更多时间专注于需要1对1照护的住户。不少长者对 Daisy 表现出高度兴趣，有人形容就像多了一位朋友，也有人表示参与活动变得更有动力。专家则指出， AI 在高龄照护领域确实能发挥辅助效果，但仍需注意隐私、情感依附与伦理问题，避免过度依赖科技而忽略真正的人际交流。